欢迎来到王一博粉丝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董玉辉将自己比作王一博，趁打破火圈才是真正的斗志，难怪吸引了那么多人。董先生最近一直在研究新的梗，这一次他把自己和王一博做个对比，给大家叙述一个故事。除了在娱乐圈工作，王一博也是脱口秀节目中众多提问和评论的对象。我不知道该怎么形容他。现在我没想到领域会扩大到直播间，董玉辉会是无数次的 Q。之前我们见到董老师的时候，他指着王一博说自己是同父异母的弟弟。这一次他很直白地把自己比作王一博，给大家讲了一个故事。话虽如此，如果提到王一博这个名字，而且用起来这么简单，估计销量不会很低。因为王一博赞同董总推荐的产品，事实证明日销量会在几秒钟内迅速蒸发，全麦片。另一方面，我们可能不会非常重视我们销售的东西。有很多人去董老师的直播间听他谈人生观，听他的诗词歌赋，听他的许多不同的历史典故，交流人生观点。与其说是互相教导，不如说是拓宽自己的视野。这一次为了让自己的叙述听起来有点酷帅，董玉辉特意选择了王一博，趁自己是董玉辉，戴着王一博面具给大家讲故事。这样做是为了让他的故事听起来更酷更帅。他有趣的声音吗？你可以自由地去观察他。总而言之，我想说这非常有趣。这也代表了另一个方面的问题，就是王一博的受众非常多。一项数据调查结果发现，喜欢王一博的人群往往集中在27岁以上的人群中。即便是在王一博的众多仰慕者中，男粉的比例也不低，而这些男粉对王一博的好感，很大程度上要归功于他的时尚表现力和个人能力的输出。据称，王一博的全能型让他坐拥电视剧、嘻哈、鞋文化、时尚、运动等所有粉丝。他是当代比较抗实力和魅力的艺术家之一，他可能同时有几个输出。他也是那种话不多但做的很多的人，这也是很多人喜欢他的另一个原因。王一博的超凡魅力极大地提升了他的公众评价水平。他有威严的存在感和将负能量引导到生产活动中的能力。一个保持谦虚形象的人总是会让其他人通过不那么带有偏见的镜头来看待他。真正的火不仅限于发生在明星私人领域内的流量，相反，破圈的力量更能有效地赢得其他人的好感。许多人坚持认为，大量的恒星穿过这个圆圈，那里有很多人，除了是优秀的演员、歌手和舞蹈演员，还有在其他领域取得成功的潜力。换一种说法，作为 Z 世代的一员，到现在为止你认识了多少人？即便是同圈的粉丝宣传，最终也会在同圈内失去吸引力。有打破规则打破圈子的艺术家，也有打破规则打破圈子的艺术家。98。事实上，有很多人不承认别人的成就，最后归结为一种变相的嫉妒和自卑感。说得更清楚一点，就是承认这个人的存在。如果你不同意，你可能不会那么在意他的点点滴滴、一举一动、一身红黑相间，因为他足够有魅力。这是一种嘲讽和吹嘘，是一种伪装的肯定，作为一个笑话，并嘲笑自己。现在只能说，董先生吸取了一个有文化的人的见识，为我们提供了一种深受喜爱的人生哲理。他还负责了王一博的输出。优秀的人不仅受到异性的喜爱，而且得到同性的认可，说明这个人真的很了不起。谁将拥护地下街舞世界？相信王一博的高人气和专业度是安全的。为节目提供动力在很大程度上取决于话题性和悖论。然而，要为小众运动加油，恐怕需要的是专业精神和走出圈子的毅力。今年嘻哈音乐的热度并没有比往年提升到一个更高的水平，但一直保持在较高的水平。这一次讨论将集中在新嘻哈的影响上。这位崭露头角的表演者提供了登上舞台的机会。谁将成为失败者？还有什么其他惊喜？目前我们没有这些信息。然而，从第5季1开始，就有相当多的人关注了嘻哈队长的候选资格。进入职业竞技节目第5季并不简单，这也是原因之一。在嘻哈的每一个新赛季中，除了我们记忆犹新的嘻哈大神作品外，
还有那些标志性的打斗场面，而队长的表演是最重要的。不得不说，舞者王一博在参加了第3季嘻哈之后，真的是获得了为嘻哈加油的实力，这是我必须要表达的。他的职业风范和嘻哈表演都对我们观念的转变做出了重大贡献，我们甚至开始理解他。嘻哈连同其相关的文化和精神，在当今社会中得到了应有的重视。正因为如此，提起嘻哈，我们首先想到的就是王一博，这对双方来说都是成功的。嘻哈的好制作量最高，能够成功推广，很大程度上要归功于王一博的专业、风范和态度，这是主要原因之一。那么，我们来看看这次王一博在嘻哈界的表现吧。嘻哈文化仍然需要主流的支持，才能事半功倍。如果顶部流支持场景，则可以这样做。Premier 选项，行业的黄金标准。13岁那年，王一博参加嘻哈精英赛，获得了16强的名额。基础能力连贯可靠，表现力也非常高。虽然他最热衷嘻哈，但我们在第4季发现王一博是一位多才多艺的舞者，快速掌握任何一种舞蹈的能力非常高，这在所有方面都是正确的。2. 深入了解嘻哈文化。嘻哈是王一博在火锅游戏第3季讨论的话题。即使我们不知道所有关于他的知识，他对许多不同的嘻哈文化和不同舞蹈风格的根源有着深刻的认识。除此之外，在节目的过程中，我们发现他不仅精通嘻哈文化的方方面面，而且眼力也非常出色。他能够非常准确地识别出负责某个舞蹈的编舞，这使得当时正在工作的编舞能够非常准确地识别自己。舞者非常恭维。3. 王一博对嘻哈音乐和文化的影响。王一博作为顶级艺人的迅速崛起，直接促成了嘻哈观众的扩大，也让嘻哈成为了听众最多的流派。这种解释不应该太难接受。有多少人因为王一博涉足这个流派而接触了嘻哈？他不仅为嘻哈提供流量，还为该流派提供商业资源，这让嘻哈节目组有足够的现金邀请更多的专业舞者加入，并带来更高水平的嘻哈。王一博是一个靠自己拥有的力量和魅力来证明自己价值的人。由于他是最杰出的交通艺术家的身份，他注定了红黑相间的体制，并被卷入了持续的争议之中，因此他将获得极大的认可和关注。然而，王一博正是凭借这一点，承担了嘻哈界的所有争议，以及嘻哈带来的惊喜。毕竟嘻哈第5季已经到了，王一博已经连续3年和他在一起了，尽管他们并不相爱，因为他不会让他一个人待着。这里是王一博的后院，也是他在娱乐圈成功的基石。他能够过着社区中许多其他人都仰慕和羡慕的生活。外表，这足以说明，坚持爱和奉献是我们都可以做到的。王一博的粉丝们，你可以这样把这个黑名变成昵称，这里是爱妈妈的人的天堂。然而，正是王一博当即拒绝了他将出演《狐妖小红娘》王全篇的消息，这让龚俊的追随者们打破了反抗。内娱的粉丝之争，往往来得如此离谱，如此突然。毕竟，他只是一个支持者。可我一直在给龚俊舔王全篇的蛋糕，期待他能成为男1号，却得不到，只能成为杨幂身后的男2号。我真的很失望。王一博被猕猴桃舔了。仅8分钟，王一博就揭穿了这个故事，而制片人却迟到了13分钟才出现。此外，他还通报了龚俊的一些支持者，这一定会激怒他，不是吗？自此，龚俊和王一博的追随者之间发生了冲突。说得更清楚一点，他们都是在为自己着想，但是王一博的支持者在数量和身体上都有优势，这让他们可以直接守住自己的方阵，同时杀掉龚俊方的支持者。另一方面，龚俊的支持者显然不是素食主义者，他们毫不犹豫地擦掉了与王一博有关的黑色词条。由于王一博的身体容易水肿，加上他看久了的剧中人物肌肉发达，王一博去参加活动的时候会出乎意料地出现肿胀，结果他有馒头的样子。说，问题是大多数非洲人后裔的智力低于平均水平，用能救人一命的物质作为演员的黑名已经够荒谬的了。毕竟这个包子非常柔软，色泽洁白，这个名字在崇拜者中被认为是黑人，不保证是昵称还是昵称。当龚俊的粉丝写下他们认为是黑色的王一博公主这个词时，
他们期待看到王一博去除大量粉末的那一刻。毕竟，考虑到他们不同寻常的审美品味，很明显他们偏爱坚韧的动物。另一方面，令他们惊讶的是，王一博的追随者在亿万年的时间里对这个词变得麻木了，他们觉得它更可爱了。只有脑袋有洞的人才会认为白嫩馒头这个名称是贬义词。不仅粉丝们为这个话题提供了铺天盖地的王一博乳汁图，就连王一博的婴儿和泥塑都非常可爱。诚然，有些老菜菌因为是圈外人，无法理解王一博的乳汁，这是无可奈何的事情。即使到了80岁高龄，乳汁仍然存在，就像这个人只有4岁时一样。我有一种可怕的感觉，就是王一博即使到了老了，依旧是那么的妩媚可爱。你是个小老头。由于饭圈的规矩，粉丝们一般都不敢做王一博的泥塑。不过，这位公主已经被黑子放进了词条，再过一段时间，肯定不会变白发，而王一博堪比小女孩的照片也在流传。谁能相信，看了一会，帅哥转身的时候还是那么帅？在黑子做的这个词条中，妈妈的粉丝和粘土的粉丝似乎相处得很好，他们能够对黑子产生反感，同时也能够与同一个人分享一波自己的个人收藏。王一博的每一个形象都有可能让他对收藏的爱好绝对痴迷。粉丝们为自己的正主而战，最好的方式就是为自己的正主而战，呼唤黑子正，其5成绰号，脱免一切。如果你不遵循黑子的信念，不要让任何人拖你的后腿，不要表现出任何情绪，你当然不会受伤。此外，王一博才24岁，脸上的胶原蛋白至少还能再有效15年。他比某些人年轻，但王一博比他红，粉丝比他多，钱比他多。这些点对于极度愤怒的黑子来说完全没有意义。感谢您观看视频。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请不要忘记点赞、评论和订阅。谢谢大家，再见。